马英九总统应该立刻回应人民的诉求，退回服贸协议。我们今天不是要要求他逐条审查或重新谈判，我们今天要求他的是直接退回服贸协议。那针对江院长的部分，其实我们已经可以从服贸协议，还有包含前面的合适的议题，然后很多各式各样的法案都已经看得到，行政权已经独大，而且已经僭越到三权分立的这个架构，已经基本上已经凌驾于立权之上，所以三权分立的监督架构已经完全的失灵。那立法院里面的这种代议政治，又在国民党党团的这个人数多，这个多数的这个委员的强势主导之下，又已经失灵。所以我们看到的是，台湾民主现在某种程度上已经在这样子国民党的行政权独大，跟他们这个党团强力的这个操控之下，已经基本上是民主失灵了。所以我们才必须要到国会里面来。我对这些同学大家的家里面，我想每个人的心里面都会有很多的压力啊。然后就是，我希望所有父母大家不要担心，因为我知道大家很多人会担心，但是我觉得，我希望所有来参与这场行动的朋友，他们要很清楚知道他们的信念。然后我们请他的爸爸妈妈、父母、家人、朋友都不要替他们担心，因为这场行动，其实我们有很万全的措施准备，我们也有非暴力抗争的这些原则的指导，所以我们已经就做好一些准备，尽可能不要让同学们受伤。所以我们希望，如果有你的儿子女儿在这个现场的话，我们希望坐电视机前面的大家爸爸妈妈千万不要再担心你了。他们在做的事情是替台湾的民主建立一个新的民主的契机，是深化台湾民主。所以我希望大家可以，持续加入我们，只希望大家爸爸妈妈就不要再担心，不要再替他们担心。